来就是设置好了哦，所以你会发现哇，这个今天这一题应该还蛮复杂。第一个 view， 这个 view 一定要是要 scope， 然后再新增一个 result， 对不对？新增完之后呢，再跳到这里，建立这一个。那建立这个要有三个步骤，有没有？继承的话要是 activity， 然后要自己 uncreate 方法，然后再 set contain view， 对不对？然后呢，建完之后呢，又要到哪里呢？到这里 manifest 注册一下，再来就是怎样呢？再回到这边。把这两个程式呢写完，这一题才完成。那这两题哈、哦，程式还有一点点复杂。首先的话呢，这个程式就是对应到这个，那要做什么事情呢？做的事情就是说，第一个取得上面这三个值，按下确定之后有没有，就要把这三个值怎么样呢？利用 intent 是直接切到下一个 activity， 并且哈、哦、用 bundle。Intent 哈是要切到下一个 activity， 那 bundle 是把这三个里面的值怎么样 ？bundle 是说哈，把它附加，有点像 intent， 有点像寄一个 email， 然后呢 bundle 有点像附加档案，附加什么呢？三个层级，那你就可以透过怎么样呢？透过 intent 把这个的层级丢给他，他在处理，处理完之后呢，再把它秀到这个 result 的 view 里面去。哦，所以有点像转圈圈，大概这个观念哈、哦、有一点复杂，所以哈、哦、可能各位要点点心理准备。然后呢，我把这个重点提示一下。OK， 那首先的话 ，scope 程式怎么撰写？首先的话哈、哦，不过那个逻辑都一样，反正我就标准化流程了。第一个，画面上又会用到的有几个东西呢？有四个东西，三个 AD test 加上一个 button， 所以呢宣告。原物件的话呢，有四个东西，对不对？应该可以理解吧。第二个连接，连接也是连接几个东西，四个东西嘛，这个我想应该没有问题。建立事件的话呢，当我按下这个 button 的时候呢 ，set on click listener 哈，不过这个地方嘛，那我把这个前面再同意一下好了。这个我前面这样写 ，button 点 on click listener 哈，应该可以理解。set on click listener 后面 new 一个什么？Button on click listen， 然后大括弧后括弧加一个分号，对不对？新增未实作方法，这个应该也没有问题吧？哈，这个我们已经做了 N 遍了，啊，应该没问题。然后呢，当我 on click 方法的时候呢，要做什么事呢？就是要 intent。那 intent 我刚刚讲过，如果你要把这个画面切到下一个画面，就必须透过什么？透过 intent。所以呢，我们就宣告一个 intent， 哦。前面是类别名称，后面是物件名称，new 一个什么呢 ？intent，OK，、okay. 那怎么做切换？用 set class 的方法，好，然后呢，把前面这个就是我们自己的名称哦，就是 scope 对不对？大写点 list， 点 list 就是我自己，然后呢，切到哪一个呢 ？result， 后面呢特别注意哦，它本来是什么呢？本来的档案名称是点什么？点 Java 有没有印象？点 Java， 哎，那你想说，老师，那为什么这边是点 Java 对不对？那你怎么这边变点 Class 呢？道理很简单，如果你懂 Java 的话，你就知道 Java compile 之后就会什么，本来点 Java 就会变点 Class， 然后这个道理应该可以理解哈。所以把这个转移到这个，就是透过什么？透过 intent。那我前面只是有点像记性，那底下就是我要附加三个层级。那怎么附加？底下就是 bundle 建立一个什么？这个类别名称，然后这个是物件名称，另一个什么呢 ？bundle 对不对？然后呢，分别用 put string，put string 就是把它放到 bundle 里面，一个就是啊，我们名称叫 Chinese 好了，两个就 English， 三个就 math， 然后呢，分别放什么呢 ？et one 点有没有 ？get test 应该还记得吧？取得里面填的东西嘛。然后呢，后面记得 to string 就是把它转成 string 的这个资料形态。然后呢，一个、两个、三个。那最后的话呢，再用 intent 里面有个方法叫做 put extract， 然后把 bundle 放进来，就有点像，哎，你一二三选好之后，不是呢哈，就是把那个 mail 寄出去的话，那就会跟着 mail 一起过去了。那最后的话呢，要切过去，就用一个叫做 start activity 的方法，然后呢。再把 start activity 里面呢放个 intent， 哎，就进来。所以其实 activity 里面需要一个 intent， intent 如果要附加资料的话，需要一个 bundle， 所以有三层 activity
intent bundle OK， 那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传送过去了。那传送过去之后的话呢，哎，接下来就换什么 result 登场。result 要怎么接呢？它不丢过去 对，就跟丢棒球一样，丢过去了，哎，那你要接到 对，接到之后呢，你要处理。那处理之后的话，要秀出什么？比如说三个成绩，我要秀出三个结果，一个是总分多少，第二个是平均多少，第三个呢，如果平均高于哈，比如说高于75分的话，给他哎一个结果一个评分，85分以上多少，然后呢，比如说各种的这个评语哈 ，OK， 那我们怎么做？等一下再来看。第一个我想哦，先把这个部分呢先完成，那我把等一下这个画面哦，我再把它拍照给各位。那当然你也可以参考书上啊，书上的逻辑跟我逻辑不太一样。这个地方它程式是写在哪里呢？哦、它是写在6-12页哈，6-12页的上面。不过它好像没有写，没有完整哦，没有完整，它是会给你范例档，叫你自己看。给了画面先还给各位，我等一下把这个完成画面哦提供给各位哦。